干什么？我就是想买给你了，正好。好嘞，谢谢谢谢。走，带你去个地方。一往昔，心事都宛如秋雨。这些是百姓们的祈愿，他们相信风吹过的时候会把他们的愿望带到天上去，神灵会满足他们的愿望。那我们也写一幅吧。好，谢谢。爱恨尽是故作心，曾伤过却今夕何夕。谢谢，不客气。花这儿吧。不应该是不问人间事，忘记过此生吗？你干嘛改人家诗人的名字？可我觉得望月二字比忘机二字要高明百倍。这才有染红素颜似代价的浮影。我仍寻你，仍寻你，我仍寻你，任宿命地狱碧落黄泉难。如果可能，我真希望忘了一切，与你共度此生。哎，郡主好，您二位大驾光临，本小店真是蓬荜生辉啊！上面是高金护链，下边是首饰，您二位可以随便选一选。